诗朗诵《朝夕和》，作者王晓丹，朗诵孙磊，音乐摄影合成杨红。朝夕和，那条朝夕河，隔开山与山角逐的朝夕河，两间飘摇炊烟的朝夕河，岸上猫叫种公牛的朝夕河，朝朝夕夕，在这块古老土地上缓缓。这边是姑娘村，河那边是一群伐木的男人，总是在暮色降临的时候，朝夕河里的水浪线一浪一浪颠着荡来那群汉子们不要命的怪叫声。我那会纺麻的蜘蛛哎，我那会唱歌的蝈蝈哎，我那乐窝窝里的燕子哎，我那干嘴唇的婆姨哎。姑娘村里的女人总是在同一时辰侧耳倾听，所有五颜六色的向往全都随子更星绽开，水浪仙搔痒空虚寂寞呀，一浪一浪颠过女人们心尖儿心骨。朝夕河，流去朝阳，流去夕阳，朝朝夕夕，流淌着那群汉子突破胸腔的火，流淌着女人们绵绵长长的期盼。终于在某个午夜时分，星星们探头探脑，窃窃议论。朝夕河里飘来一只水筏子，一场蓄谋已久的抢亲剧正在悄悄拉开序幕。